来解释这里。Last. So first, to give you a brief answer, a preview of an ensuing longer answer, I would say that this is an easy question. Basically, look at what you feel you lack. Not easy question. Look at what you feel you lack, and if you feel your practice is lacking or deficient, then emphasize practice.If you feel that you are lacking or deficient in actual actively helping others, then put more emphasis in or more time in that. 但是当你开始开始的时候，多少尊重的时候，开始就想嘛，对不对？他这个你开始的时候，这个好不好的？ It's difficult. 但是那个的对的，对的对的。The answer depends very much on the specifics of the situation, the time, place, and circumstances. So one cannot give a blanket generalization as an answer. 前篇主要啥的？要不说来的，因为前篇主要彻底过的，上面彻底过的，等于就是彻底灭不了。前篇主怎么呢？前篇主明的不定都，这人都牛啊，人啊。Helping others is great, but it requires preparation. If you have attempt to help others without the necessary preparation, there's the danger that you will not only fail to help others, but you will be harmed yourself. 这样，第二把的了呀，该继续的，先别主要的，得了，叔叔娘们家的，你看人什么东西嘛 Also, don't think of.Your own practice and the activity of helping others as different things or contradictory. 全是什么经验来讲呢？让给这些他们这先先先边的弱鸡蛋，先边给弄个什么结果来 ？Because the practice of a bodhisattva is always engaged in with the motivation of helping others, and everything they do is done for that purpose.等于说，说你们那些的这先偏主要的些的，你们那些个吧，等于就等于些啥？你把那俩开发是不是些的，就是呢？但告诉等于是开发全部些的，就是这个还能什么程度 ？When you practice, you should practice in order to help others. Therefore, I think that seeing practice and actually helping others as contradictory is an error. But my final answer. 本来我让这不就差什么呢？你们那些个读书的时代没做了，你们那些些读不读 ，lazy 的不是？但因为呢，做的那些先偏主要的不是，那那些的先偏干嘛别个钱吃不消，因为先偏没住人住不起呢。但这先偏主要的叔叔的那啥什么吃不免费呢？那先偏住不下的不是，那连根都吃不了。等于对军事上呢，或者先边主席别个，第一个搞不了，第二个不得了，然后说说个什么人呢？是不是大家都是这年龄都不是那长多？什么人呢？这先边主跟主跟了呀？什么呀？大家都是第一次去看出来，但是年龄大，这多吧？没这忙不起，要点个说不定，等于就是对军事上呢。他做做的，前边主要可能年龄都是几大，的没现在偏不主要做的嘛是这样，所以说什么给他就年龄都是，真的是这样，差不多还是看什么意思了，差不多。If I may use myself as an example, I don't have much time to practice, and also I'm lazy, but I do help others.Not so much because I have tremendous resolve to do so, but because having been given the name Karmapa, I have no choice. I have to. But while I am doing so, while I am actively helping others, I find that something happens in my mind. I am practicing. It actually improves my mental state. It brings experience and realization. So when you actively help others, realize that that is practice.Because it improves your mind. And that God is champagne, digi, the Yingwa Machavich, Seminia,
But for this to be true, it's necessary that you be undistracted, that while you're helping others, you maintain mindfulness and vigilance. 다데 뽑아당아 예 기저지스 바래. 뽑아당아 예. 뽑아당아 예사디. 다치당아 아게사디 셴라 키드스베 삼바르주 아레스고타 남경아주 지셰주사네. 당 아게사디 셴 지당그 수수다지 가르르지 수수리 연대 예외 있나다 연대 예외 삼바르 드지 가르르 디 킹 This question is, where is the line between faith in oneself and getting too arrogant? How can we tell the difference between self-confidence and prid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confidence and pride is that pride is always comparative. It is comparing oneself to others, and on the basis of the recognition, accurate or not, of one's own qualities, such as learning, being disrespectful, at least mentally, in your attitude toward others, thinking, I am better. So confidence is a recognition of one's ability. Pride is an unnecessary comparative, negative comparison. With others. And I'm the best someone about that. Nga yakshu de yin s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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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de choji ne gar re de de gar su na na ge we cho la sam da mi mi na I'm the best cha de kala khab re gar su cho mi si sam ba ru ji tan do yin ne ya ge dong gar ji tan do yin ne su su li ya ji gar su re ya ge la ta me ba ji 근데 I'm the best child 갈하고로 I'm the 가르쳐다지 I'm good 다 드르지 용스도 가버 이네 I'm the best 나한테 약부 예서 말지 용스들이 임비나 땅아 약수 인사버지 갈하고죠 It's lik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thought I'm good and I'm the best. When you say I'm the best, if you're thinking about anything positive or virtuous, it's somewhat contradictory because by definition, a virtue must be free of complacency. It must admit of the possibility of improvement and increase, no matter how good or virtuous you may be at any one point. So if one develops the idea I'm the best, that complacency and that arrogance contradicts the virtue. Whereas the statement, I'm good, might be just a statement of self-confidence. That is the neuroscience. Neuroscience la tene tene ngatso ge. Could neurophysiology open a new door for meditation? Oh, yeah. Then? Another one? No. Then? The question? Question? De? Neuroscience, latene ngatso ke gom, japtangam gom, hako itso de, te gompa de do sigirem. No. Ta de, neuroscience tisu ke gom jave kawliya, te si lebe na lo liya, juan chuk yewe te, mik den aru si yewe yinsang, 就我这个月份是通行啊，这通行就是啥呢？俺说就包办着接呢，人往接用多。这个的平个都是啊，这个谁就不开车了，老是。俺说能去去光接呢，就科技不就是啥嘛了？他这科技不就是嘛了？他这刚去用过了，他拿不到第三，就是没啥嘛了。result的，脚步，感觉进脚过个月份，人家啥的，俺说就有嘛了吧。 I'm we are in the 21st century. Millennium is 21st century. Then tata tata go you this time tati tata tata gom tata tata jibu di lea me this time tika this new yong do. That neuroscience this week tati tasi che this you are the two year but then is tongue do stel the energy susugi yamnesia tilena susu confident energy. Ning do get it.
So the question again was, could neurophysiology open a new door for meditation? The benefit of neuroscience for meditators is that for meditators, by which I mean not only Buddhists, but everyone interested in meditation, is that neuroscience can actually map and reveal visually changes in the brain caused by meditation, which naturally increases our confidence in the practice of meditation. When we meditate, we don't directly see evidence of a result, which used to not be a problem. But now in the 21st century, we're all in such a hurry and so lacking time that we neither have the patience nor the time that Jetsun Milarepa did. And so it's easy for us to become discouraged or disheartened by a lack of evidence of improvement. Because neuroscience can literally show the results of meditation practice, it increases one's confidence. Nevertheless, we are just beginning to study this. Neuroscientists are really just beginning the active and experimental study of meditators. As the technology develops further, it's constantly updated, evidence of the results of meditation, more specific results and so forth, will no doubt increase. However, there is one problem, which is that generally, where there are great meditators, there is no technology. And where there is technology, there are no great meditators. We had, in the past, for example, in Tibet, to use it as an example, there were lots of great meditators because there was no technology, so therefore there were no distractions. There was nothing to do other than meditate, so they meditated very well. On the other hand, now, when we have all of this technology that would enable neuroscience to examine great meditators, we're all too distracted and entertained by the technology to be great meditators. How do we face our irrational fears? Irrational sense, jutsun mepa gichita. For example, I am more afraid when it is dark outside. How do we overcome these types of fears? Oh, yeah. 안 붙여 주통 나서 No right time. Okay. I have all the answers somewhere. Then some of the Yaman. Then the Chilol Nabucha, the Sena Chan, the Jidaki, the Tati. The Dirty Tati, go to Subunia, the Titi, Subunia, Danda, Dana, Singi, Simcom Guinea, that Digimon was out, Penang Arabs, Yimina, Campo Tosa, Tobin Delia, Rudus, and Titi, she casually, she answered me on it. Wah.
头部增值力啊，新南药的你用的多，那你用的多。点点子，伢点子就三个团的，伢们吃了就也不来下，提到了呀，就搞出来的就数学的，他就 this imagination 的切切，他就本来就考不赢那老了，本人家问的就为什么超完这不等这就没法就切切，数学的为什么超完了，你没法切明白呢？this 偏头用低速的等这 imagination 的切切。七个那当几个儿子那边的，伢叔叔生活哪落来啊？他讲到这，伢这第四个，situation 这不就是现在就说呢？等到上路去当兵，等的看到用个的买着什么，这个都是。但特别是越不是。Some people think Dharma can solve all problems, which is unlikely, or that I have all the answers, which I consider also unlikely.A fear of darkness may have a physical cause or some kind of other mental cause. For example, I have a certain type of fear of heights. When I'm in the upper floors of a very high building, I sometimes feel somewhat ill at ease. In these cases, it may help to use your imagination, because although your body is subject to the condition of darkness or the height,you can change your state of mind. So in the case of a fear of darkness, you could imagine a brilliant light emerging from your heart and illuminating the entire environment, something like that. So there are always ways you can work with your mind in situations such as that. So now we're done.春阳普照大地，洒落一地的银白，微风徐徐拂过树梢，带来盎然生机。越过幽闭小径后，放眼望去，便是静谧又安详的梅山护生园。位于嘉义县民风朴实的梅山乡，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占地面积约十甲的土地上，林木葱郁，层层环绕宽广的园区里，滋养着许多物命。为了照料及管理上的方便，园内的狗儿被安置于三个不同的区域内。无论是哪种体型的犬类，一见到人就快乐地摇尾示好。当欲望围栏接近，狗儿们就愈加热情，此起彼落的叫声好比狗儿们的欢迎问候声，从四面八方传来。向前触摸狗儿与之同乐，每只狗儿欣喜若狂的模样，无不烙印在脑海里，令人难以忘怀。原来快乐不只是讲求身体上的满足，心灵上的富足也很重要的，对狗儿们而言更是如此。珍惜这难得的喜悦，愿此回忆长存彼此心间。梅山护生园中不同种类的牛群们则集体生活在同一个空间里，像是黄牛、耕牛、水牛、乳牛等，到了园内唯一的牛区里，有的牛儿张口大啖牧草、玉米、谷物等素食饲料，有的嘴里仿出食物，有的做农谋生。被牛儿舔舐手部的同时，与之四目相交，仿佛在诉说着他们的愉悦，欢迎着我们的到来。为了提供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并维持园区的运作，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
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梅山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
的贫穷，哈勒亚托巴勒米利亚萨曼吉，汤苏格汤萨热那特姆贝尼，拉格比拉格玛尼杰玛索卡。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观自在菩萨心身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
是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生净土，南无阿弥陀佛。所以你马上要观想，哇，莲花，阿弥陀佛接引刚刚念到的名字，请问他有没有接收到？有接收到。他要不要往生，他决定，但至少脱离三恶道。他愿意往生，他马上坐在莲花。所以如果我有时间，我就马上跟他说：菩萨，世间轮回苦啊，现在佛陀加持消除恶业，哪怕你在地狱恶鬼道，你一念回光返照愿往生就去了，要加入这个很强烈的念头啊！所以我认为念不念，像我这个人念太多声音不好，平常我们念不了那么大声，但是我用思维的时间很多啊，莲花勾招把它拉去极乐世界，看到人就会念念一下嗡遮利朱利准提萨婆诃，因为准提菩萨说任何有情听到你念准提咒，他心中的花苞嘣就打开，莲花芽叫菩提芽打开，杀生的人做坏事的人给他念愿准提佛母的加持，这样祈请你要有时间七首皈依书第几你可以念的长一点，你要没时间，嗡遮利朱利准提萨婆诃，嗡遮利朱利，就他觉醒，觉醒，升起，升起，就是这样，啊，就像各位，你看到一个人要跌倒，嘿嘿嘿，来这边不要跌倒，你已经用念头在引导他，所以每一个咒语有佛圆满的力量在里面，而且简单的说，你在念佛，你在持咒，你就是佛，这个意思，你要相信，那你经常用佛的力量，也可以转化你自己。你就不会一直有你的个性习性想法担心坚持啊！你坚持坚持，因为你执着了就麻烦了啊！所以你儿子在生病，你来参加法会，那是你一开始的动机，但是你在参加法会的所有过程最好都不要想到你儿子，那如果你想到你儿子，马上把这个对他的爱跟担心转化为对众生的悲心，对自己执着叫担心，对众生就变成悲心了，马上转化到他那边去，我为他们在拜三昧水忏，这个就有力量。那所以因为你儿子的缘起，所以可以变成一种悲心。但是如果你知道知头知尾都想到你儿子，我这样拜有用吗？我这样拜他会好吗？我这样拜我爸爸会往生吗？本来要上去的又被你拉回来
因为你的没信心啊，所以各位啊，要全然的依止三宝的教戒。经典怎么说？100%，没有问题。念往生咒什么功德？念大悲咒什么功德？要这样想，我心里对这个世间一切我都接受。各位先准备啊，我告诉你这句话：儿子死了，脚断掉了，整个你的财产灭掉了，接不接受？一切接受，不抗拒他啊，不抗拒他，不想拉住他，这个叫厌离心，你心就在净土。你抗拒他，抓住他，执着他，阿弥陀佛来也没用，因为你不想，你的心宁可挂在痛苦轮回里面。所以有些人会说，师父癌症怎么办？管他癌症，念佛就好。因为你这个癌细胞，这个痛苦就是那个超凡的心，那个对抗的心，你还一直在跟他打仗，他就一直跟你抗战，膝盖紧卖垮啊。所以那一天我去看一个已经第四期，一定要往肺癌第四期扩散到骨癌，然后到腿。我去，我已经知道我来参加他的活活的告别式了啊！因为我想我下回再来见他，一年不可能，他已经走了啊。但是我是要跟他说，现在就不要跟他对立抗拒，念佛、忏悔。想着未来到极乐世界，将来怎么利益众生，这样。但是我发觉他不太强，他还在计划。小师傅，你明年来，我准备好。明年来，你帮我包车里。哦，他就是放不下，他就是这，因为他不接受，不接受，他不接受他死亡。我说，人不能如此，死亡不是老才会死。我已经接受我死亡，我就比喻给他听，我今天来见你，等一下走你会接到海涛法师的布文的死讯的，因为中间撞死啊，我就已经接受了，我对我一切都是这样啊。明年不是我不能来，因为我死了，我不好意思说你死了啊。但是你要用这个心态，没有压力，你这边没有弄好，我都我来也我不会有压力。因为我认为我一个人也好，没有法会也好，很多人也好，我都一样，我都尽力就好了啊！我不想有压力，因为压力会造成我生病，心情不好啊，所以压力会让我看不到极乐世界啊。如果我看不到极乐世界，没有阿弥陀佛的加持，我就帮助不了对方，烧这么多东西还变浪费。因为烧这么多这些烟供，就是要号召他们来吃啊，快乐啊，然后就给他带去极乐世界啊，啊，要让他们离苦啊。所以各位，我把我的个人的方法告诉各位，因为我已经把它养成我的习惯性，这个叫安住在禅修，禅修不要抗拒它。世间有这么多，这是肮脏的、不快乐的事情，包括出家人的不快乐的事情，我都知道。但是我认为那个是人性，不会影响他的佛性啊。他现在的人性可能会受一点苦，但是呢没关系，终究有一天他可以，只要我们帮他助念啊，帮他回向啊。最近我有一位出家的朋友很优秀，但是我知道他已经很严重，他的脊椎里面长了很多癌细胞，很难处理啊。因为癌细胞如果在这边地方还可以割啊，这个脊椎里面怎么处理呢？啊，但是事实上要医也不是很困难，只要他全然放下，甚至还俗去度假，那就好了。为什么？压力，盖庙推广佛法，盖庙推广佛法，甚至违背，因为他当初出家是为了自在。但是现在为了做到那个位置，做到那个会长，他变成要成功了，叫违背自己，违背自己。就像我们不喜欢骗人，叫我们去骗人，我们会很痛苦。他喜欢真理的人，他是为了达到成功，这个方法，这个手段被社会转了，所以他造成了伤害到自己啊，很难沟通，因为他很优秀，讲不过他。
啊，但是方法就很简单，就放下，离开，就是你也不会做坏事，静静的吹吹海风，对不对？腰就好了，癌细胞不再增长，慢慢就不见了，因为你不给它燃料了，了解吧？所以各位，不管你哪里酸哪里痛，不要再给它住院，心态。所以你发觉你有病了，你有逆境了，转一下，赶快转一下，因为那个一定有问题，你现在的想法有问题，超过你的范围，转一下，啊，回头转一下，所以马上就会改变。所以各位要懂了这个方法，来发挥功德，回向自杀死亡者黄君伟及所有自杀死亡者，造成自杀之冤亲债主，同享功德，一心祈请孤伟大菩萨引导自杀亡魂进入净土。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念一下孤伟大菩萨，一定要背，因为要慈悲，凡是有自杀的地方，因为他们脱不了那个地方，他会继续在那边上吊啊、跳楼啊、自杀。那孤伟大这位菩萨，他就发心，凡是有自杀，他就把他拉走，啊，拉离开那个地方。然后我们呢，就拉出来以后，请阿弥陀佛引导他们去净土。如果他是拜土地公的，就请土地公加持，这样，啊，土地公也可以拉他。所以帮助，因为我们的力量有限嘛，所以那这些佛菩萨他们有这个愿啊，所以念一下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啊，特别不动佛，很多自杀旁边有自杀鬼，抓住他也不让他走。你念不动佛的时候，不动佛的无嗔大悲诸魔超度，啊，他就自由了。啊，不然这些魔鬼要把你拉到三恶道，让你去受苦。这不动佛的这种无嗔大悲的力量不可思议啊！癌症末期，全身肿瘤扩散，彭廷珍，请问怎么用佛法来转化病情，获得健康长寿？这个后面不用写，不要有所求，获得健康长寿，应该说心平静了，就会随缘接受，搞不好就健康，搞不好就净土。请问人活在这边苦不苦啊？你宁可80岁得癌症死，还是30岁就要去了？哎，30岁就可以去了，你要准备好，你就可以活到90岁了。啊，因为我准备好了，接受一切，对这个世间随缘，啊，而不是有一个规定。所以来法会功德，回向彭田真及其身上冤亲债主，嗡阿呼，愿观音菩萨、观自在菩萨净化他的心。嗡嘛呢叭咪吽，嗡嘛呢叭咪吽，嗡嘛呢叭咪吽，阿弥陀佛，佛光加持，嗡阿呼。所有癌症病患者，嗡啊吽，好，各位啊，我很喜欢这样，我都很认真观想，不是造一个人，一级一切所有癌症病患，然后呢，以癌症病患为对象，这个光扩九法界啊，所以菩萨声闻缘觉都得到以佛法界的光帮助九法界的众生，这样啊，所以。然后呢，为他念佛，为他持咒，对你自己，请问你有没有在医你的癌症？你心中的癌细胞不见了，对不对？你的贪嗔痴放下了，因为你全然的投入，所以要帮助对方，一定要净化自己，就自己得到法喜，你才可以帮助对方，啊，自己得到那种当下的快乐解脱。再来法会功德，回向往生者。张明和得生净土，嗡嘛呢叭咪吽，回向病苦者林炳宏，嗡嘛呢叭咪吽，当然顺便他的冤亲债主
来发挥功德，我讲林青龙，嗡啊吽，嗡啊吽，就像在嗡啊吽，就像在灌气球一样，把佛菩萨的功德透过你融入在他的身口意，啊，让他的心也平静，吽就是心了嘛，啊，心也平静，身也平静，啊，那最主要无所得的去做，因为对我们很重要啊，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你才可以展现力量啊。所以，当然这里面也不用怕，不用担心。我很期望各位经常去老人院、去孤儿院、去屠宰场啊，去临终助念。进一步还可以关心心理有问题的，对不对？忧郁症的社会人士。我昨天在飞机上想说，以后我要开始去流浪，对，一个公司有30个人，那我在里面就坐一天吧，啊，那个里面来聊一聊，然后把佛法贡献，希望整个公司互相有关系的交流，谈谈佛法。光我去还不够，我还要带2个通灵人士，啊，对不对？我去了解他们的心态因果吧，对不对？啊，做一点沟通。然后呢，因为光听我讲无聊，人家喜欢问怎么发财，啊，我跟他夫妻什么关系，都喜欢问这个，啊，然后借这个来告诉他怎么扮演这个角色，啊，所以每个人都要扮不一样的角色。你跟你先生在一起，你偶尔做他女儿，偶尔做他妈妈，偶尔做他什么，对不对？因为在累劫的过程有很多角色的，啊，所以。那你不能用一种妈妈在骂儿子的方法，如果用妈妈在骂儿子，你的儿子一定有外遇，啊，他不敢抵触你，但是他心理压力很大。再来，有些人家里的人不信因果，不信佛法，不超度，不忏悔，如何救他们不要下地狱？哇，这么严重，你这个语气太严重，你有一点强迫症，嗯，啊，因为我认为佛法是一步一步来，你尽力就好，时间还很长，你不能说现在他就会下地狱，嗯，啊，因为哪怕他往生之前听一句阿弥陀佛他就 OK 了，对不对？你现在不用操之过急，啊，所以他说念佛经印佛经的功德回向给他们，可以消灭他们下地狱的罪吗？啊，没那么严重，但是念佛印经持咒做善事，哪怕放7只鱼啊，今天我们有救蜗牛，7只孤牛以他的名字做，他就不会堕落上恶道啊。所以你要有信心，重点是自己要能够陪着他们时间很长啊，不慌不忙的多念给他们回向给，就像我现在在念，我不会很紧张啊，我就尽量念回向给他，虽然时间短短，但是如果给我很多时间，我就很喜欢念长一点，对我有帮助，因为我可以进入修行的状态。再来，我是做玉器生意，常有买卖玉佛像，客人带平安的玉观音、玉弥勒佛、玉关公，请问这样买卖佛像如不如法？不如法，可以一个做法，这个佛像买进来是10块钱，那我呢卖你10块钱，那其他的你赚没关系，你赚那些没有佛像的东西啊，但是你这个心态会让你赚钱，为什么？我佛像跟你们结缘啊，对不对？成本，那你不是福报更大吗？但是如果你是先法，我进价10块卖10块，不是亏钱了吗？但是你不知道赚钱是由福报来的，你有福报你卖水都赚钱啊，你有了福报你自然有姻缘，但是不要去买卖佛像，因为我们尊敬他。然后所以如果你跟对方说这个佛像是不买卖，但是它很漂亮，我也很喜欢，进价是10块，所以我是就是这个我可以做功德，对不对？给你10块，对方会很感动啊，啊，做生意老实就好，啊，他就会跟你买旁边的念珠啊，啊，因为他这个你这个人很好，那你就有护法神加持你。再来，喝豆浆喝五谷粉常常会排气放屁，
所以佛陀说晚上过午不食不能喝这些，会放屁啊，会胀肚子。所以无声无臭，我这样在大殿排气有罪过吗？有一点啊，所以你最好是那时候赶快往外跑，去外面做烟供啊，所以尽量减低吧。至少我们尊敬佛像，并不是说这个是一个过错了，只是说你对这个东西很尊敬，尽量减低，对不对？啊，这样就比较好一点。所以希望将来还有机会时常时常，好不好啊？所以我那一天有跟我们湛江法师说，下回办一个三昧水忏实修班，一个礼拜或十天。为什么？把经典这里面的讲得清清楚楚啊，三昧水忏的所有意思将来回光返照，对不对？哦，这个毒那个毒，这个怎么样，对不对？然后用到心里面，然后希望这个三昧水忏就是一本解脱成佛的经典了，用在时时都保持在三昧水忏的状态啊。所以当然前面有个慈悲，因为你了解这个是为了帮众生消业障啊。如果你有三昧水忏的实修，你的一滴水就可以让众生脱离三恶道啊。所以当然各位最好能够像各位今天这一本如果是小本带回家，好不好啊？一个月至少拜一遍啊，能够一个礼拜拜一遍，这样讲比较快了，保证你不得癌症。对，这样高不高兴啊？哎呀，太重要了啊！这个是中国佛教灭罪业最灵的慈悲三昧水忏啊，哪怕是百世的冤业都可以消除掉。所以我们就按照上，你要不能跪，你就坐着嘛啊。但是有虔诚的心比较重要，愿意改过的心来回光返照，所以能够了解里面的意思。更圆满，所以我们先把这时常的功德，也包括每次来拜忏都有救护生命、点灯、烟供种种的功德。所以这次我去从印尼先去，再到新加坡、马来西亚、香港都去了啊，做了很多很多不一样的功德啊，也接触了很多很好的因缘跟众生。啊，但是我需要各位的功德，互相帮助，好不好啊？然后呢，希望世界每一个地方都越来越净化。虽然烦恼痛苦一直来，无常变化一直来，但是这个是一个现象啊，我们能够接受，我们保持这样的心态比较重要。哎，愿以此功德，时常慈悲三昧水忏。法会各项功德普皆随喜，普皆回向法界众生业障消除，离苦得乐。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供养增华长老、觉光长老、卢须长老，所有祖师大德。我为什么要这样念呢？就是说你供养阿弥陀佛，那阿弥陀佛的功德就回馈给你，你供养觉光长老，觉光长老的所有功德就回馈给你，就这个意思了。孙子叫阿公，这下有的吃了啊！所以我想我的妈妈自从往生以后啊，49天是在这边办的初一，我从我妈妈往生以后我心情就很快乐啊。人家说妈妈往生你应该苦啊，没有，我妈妈在极乐我怎么好苦的啊？她一在极乐以后她爱我爱得要命，她不可能让我痛苦的
所以我也从这个感受知道我妈妈的快乐。那我想各位，我们是互相帮助的，所以我们供养这些祖师大德，我也知道来法会功德，我想自行尼师上品往生极乐世界啊，趁愿再来普度众生啊。所以自行法师现在虽然他是短短时间癌症末期扩散，他懂得放下布施，但是现在太快了啊，他一定在感谢的大家的回向，他也会永远的来给我们放光啊。所以各位要经常的这样去观想祖师大德诸佛菩萨啊，因为我们需要他们的加持，因为不是光我们，而是我们要引导所有黑暗的众生离苦啊，无明的众生。有佛法就有办法，像有太阳有空气一样，生命电视台的存在对于这个世间对痛苦的众生是那么重要，所以希望大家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多护持生命电视台，将佛陀的教法深深地去思维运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南无清净尊胜音如来，南无清净尊胜音如来，南无清净尊胜音如来，念诵一遍。能消除十恶所生罪障。孩子的心灵宛若洁白的画布，如常接触不良的电视和电玩，就像涂抹灰黑暗淡的色彩，容易迷惑他们的心和眼。请鼓励孩子收看生命电视台，让最慈悲的开示，让大智慧的法语，让具教化的节目沉浸孩子的身口意，令孩子的成长之路有佛有菩萨有善知识常相左右，处处关照。